西方制裁将俄罗斯的武器推向技术倒退，却让中俄合作更加密切，这管不管用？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付天少。在俄乌冲突持续的背景下，我们看到俄罗斯开始把大量的60年前的武器和弹药投入战场，这也意味着西方制裁对俄罗斯的武器生产造成了严重影响。但是西方可能没有料到，制裁会逼着俄罗斯的军工重建供应链的努力方向转向了中国。据美国安全智库发布的报告称，俄乌冲突导致了国际制裁和出口管制，阻碍了俄罗斯获得先进武器所需要的关键技术，导致莫斯科与中国建立更密切的关系，并更加重视其核能力。你也可以理解为，由于俄罗斯的常规作战实力被严重消耗，这也加剧了俄罗斯使用核武器的可能性。该报告认为，俄罗斯在2030年前部署先进武器系统面临着2个核心制约因素：一是西方制裁对俄罗斯政府的财政收入造成了相当大的影响，对俄罗斯军工获得西方先进零部件的影响也相当严重；二是驻乌克兰的俄军使用武器装备的退化程度。从最近俄军在乌克兰使用武器的情况来看，不可否认，已经出现了明显的技术倒退，可能会使莫斯科的国防工业倒退大约5年。俄罗斯军工将会面临着一定程度的技术退化，武器生产的复杂程度将在一段时间的范围内降低，直到他们找到办法重建供应链。俄罗斯军工过去严重依赖西方的机床和关键零部件，在2014年克里米亚事件发生后，也未能迅速做出改变。美国智库认为，俄罗斯最可能做法是从中国获得商用级别的武器零部件，而美国也将加大对俄中防务合作情报的收集。现在的问题是，俄罗斯军工有可能在关键供应链上依赖中国企业吗？还真有可能，但是问题仍然非常大。首先，在西方制裁的局面下，中国企业也面临着被连带制裁的问题，除非是与西方完全没有业务关系的企业。所以，就算中国政府并不阻止国内企业对俄出口涉军零部件，那么这些企业也会评估与俄罗斯发生交易所面临的风险。这里面有一个划不划算的问题。其次，基于中国在俄乌冲突的超然中立地位，中国可能会避免让军工企业在战争期间与俄罗斯的军工发生关系，这一点非常重要。中国是俄乌冲突的非涉事方，任何被西方认为是中国支持俄罗斯军工的行为，都将给中国的企业带来极大的压力，与中国长期坚持的促谈劝和的策略不相符。最后，俄罗斯唯一的可能是从中国的小型民营商业公司获得民用标准的零部件，也就是说，这类部件并不是针对武器装备而研制的，而是通用的，就像伊朗的沙赫德136无人机一样，完全是在一些民用部件的基础上发展出来的。所以，俄罗斯的军工可能需要创新思维，在武器研制和生产上不追求高大上，而是更多的从能够获得的民用配件上下功夫。总体来看，俄罗斯军工未来在精确制导武器的研制上，可能仍然会面临长期困境。中国暂时还不会成为俄罗斯武器装备的关键部件供应国，因为这并不符合中国的利益。在这种情况下，俄罗斯军队可能需要更多的转变思维，利用标准的民用部件或者是货架产品来生产一些不受制裁影响的武器，这才是俄罗斯比较明智的选择。好，今天评述就到这里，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再见。